来了，32斤啊！嘿，死鬼，出来抽年用了喂！兄弟们啊，虽然说前段时间啊，我在那个无组合的红眼角狂拉暴富，钓的鱼货呢都是一串一串的，但是呢，那个基本上满足不了我啊。我一个为巨物花鲢而生的男人，怎么会屈服那种10几斤的小白鲢呢？这个家伙已经飘了。所以说呢，今天呢，我就要去探钓曾经的秘密基地啊。这个秘密基地啊，巨物横行，一不小心呢就是巨物花鲢，2不小心呢就爆竿了啊。咱们呢就废话不多说啊，赶紧上钓位啊！希望今天有一个好的收获啊。饵料呢还是我的经典搭配啊，钓鱼王破天鲢用，这个呢2份啊，然后呢豆腐鲢2袋，这个1份。饵水比啊，我们就开软鲢一点啊，开0.8。好，让饵料静置10分钟以后，我们再来把它打散啊。今天鱼竿呢，我用到一只7.5米的突击鲢轻量大物，主线呢 BKK 的无节主线7号。5号的连关东轻3代无节子线，这个子线的鱼钩啊是 BKK 最新研发的年轻鱼钩，专门为我们这些抽鲢用而设计。钩柄短，钩尖呢角度垂直，让我们实战做钓鲢用的时候啊，有口必中鱼，刺鱼呢更牢固。同时呢，采用 BKK 独家的材料，让这个鱼钩啊更轻，同时呢强度啊、硬度啊大幅度的提升。让我们面对这个巨物鲢用的时候啊，更加的放心啊，更加的从容。都说大风大浪出大鱼啊，竿都还没有下，起大风刮大浪，看那个水面上的波纹啊，就知道这个风很大啊。但是呢，不管啊，抽起来吧！希望的第一竿，走你！咱们就抽起来啊！我想飞得更高。来了，来了，兄弟们，来了！我怕你不着，嘿嘿嘿嘿。哎呀，你赶着兄弟来了，约，赶紧拿你赶着起走。兄弟们啊，大风大浪啊！这个鱼还没有发劲啊，来了。哇，这花鲢应该是，你看，哇，应该是个花鲢，兄弟们。应该是个花鲢，看能不能顶过来呀、应该是个花鲢，这个鱼，兄，应该是个花鲢。哇！这个鱼怎么一直往右手边走呢？这个鱼大了，兄弟们，应该是个花鲢啊！6到5分钟都还没有出水。哇，巨物！大花鲢我已经看到了，兄弟们，哇，巨物啊！我勒个去！我就说怎么顶不出水？但是感觉温度还是比较低啊，这个鱼，哇！呢個乖乖，我呢個乖乖，打起！哇！兄弟们啊，看一下这个水面上啊，
5级风啊，现在差不多有5级风能做花年啊，太爽了！看能不能拖出来啊！哇，那个哇！喂，不能跑！哇，兄弟们看一下啊，32斤啊！今天这1到8度能上花田，哎呀，亲鼻涕都冷出来哦，手好酸哦，兄弟们，32斤啊！好了，兄弟们啊，咱们呢现在就收竿了啊。虽然说呢今天这个风浪很大，但是呢我也成功的钓到了一条巨尾花鲢，哎呀，已经很幸运了。其实大家都知道啊，在我们贵州啊，白天啊能钓到花鲢的那个几率啊很低啊。我就分享一下我的一点小经验啊。首先呢，这个饵料味型啊，咱们尽量选择那种大蒜味，然后味道比较重一点的。其次呢，就是鱼钩啊。今天我用的这个鱼钩啊，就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选择啊，因为风浪比较大啊。咱们呢就下期见啊，兄弟们，拜拜。